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许。那这边来跟大家聊一聊关于这一次的印度神的技能上调哦。那首先我们先看梵天的部分哦。梵天原本的话是这个四倍嘛，全队攻击四倍，那他就是把它加强到这个五倍哦。那原本的话平砍大概单张两三百万左右哦。那提升到至四十六，十六提升到二十五倍，单张应该之后也可以到四五百万也是有可能的哦。特别是他还有新间距50%缩属性腐蚀效果哦。那另外血回提升了 1.3 倍之后变成双队长 1.69 倍嘛，以一个队伍2万点的血量齁，神族队差不多2万齁，那提升 1.69 倍基本上破3万是没有问题的齁，所以是算是及格的血线啦。那打十风王的话也不会像之前这么痛苦齁，因为十风王算是一个检定一个队伍的标准嘛齁。那这个队伍技能的部分，消除火强化腐蚀改成最多回复 100% 的生命力。那他原本的话呢，看一下他原本的队伍技能齁，原本队伍技能是最多可以回复 50%、哦、但是他要注意一点、哦、就是他每手消 一粒神族腐蚀会产生两粒火神，但是最多只会产出15粒、哦、每消除一粒火墙回复 5%， 所以15粒的话就算你全部都消到、哦、这个 75% 回血、哦、所以说如果你要回到 100% 的话，可能场面上还是要留个神族的火珠这样子、哦、可能就是要这样子啊。那比较大的问题就是他这次的上修是没有加秒数的齁，所以玩起来的话还是很吃操作啦齁，不然这个玩法其实是蛮好玩的齁。那伤害的话应该也是会集中在这个火属性的成员身上啦，因为他毕竟会掉大批的火强化腐蚀嘛，对不对？那杂色的话也是可以玩啦齁，杂色的话像放一些像那种木印度这种角色也是蛮实用的齁。那转星卡的话到时候出来之后我们再看看适不适合放进去玩齁，因为新间距的关系啦，不过只有兼这个 50% 而已，感觉效益应该还好。好，再来我们看湿婆齁，湿婆其实原本就是最少人玩的一个印度大奖齁，那它原本的话是4×4齁，16倍基础倍率 16， 另外呢消除神或妖的时候攻击力额外提升 1.5 倍，那他现在改成队长倍率改成6倍、哦、我们算一下好了齁、哦。原本的话是4×4×2.25 嘛，对不对？原本的基础倍率只有36倍。那我们现在看现在是6倍嘛，对不对？现在变成6×6×2.25。基础倍率从36倍提升到81倍，其实提升的这个倍率有超过2倍以上齁、哦。另外他从这个延长秒数，原本是延长移动腐蚀时间1秒。那它变成这个必延1秒，哦，就是必定延迟哦，必定延长，这个跟一般的延长其实是不太一样的哦。那遇到两秒转注的时候就很好用。那再来的话，主动技能呢 ，CD6 变 CD5， 其实它的主动技我觉得一直以来都不是很强势啊，主要是因为它只能点两直行哦，它只能选择两直行的腐蚀去引爆而已哦。那对于现在来说，炸拳版其实是好用很多啦，而且现在很多小奖其实都能炸拳版的哦。因为它掉落水神族强化腐蚀这样子，那就单纯的转出水珠来说，以一个神妖队长来说，我觉得蛇夫应该会比他更好一点啦、啊。因为蛇夫的话，本身队伍技加队长技就已经，队伍技加他的主动技就已经解很多盾牌了哈，所以玩起来的话，我是不会选湿婆去玩的、啊、哈。那再来的话，我们看到皮斯奴这样子哈，皮斯奴的话，他本身。原本是我看一下倍率齁，原本是4倍齁，这边它原本是4倍，然后回复力 1.5 倍齁，回复力 2.25 倍齁，那加上它本身有减伤齁，所以其实它生存力就已经还不错了。那但是像那种什么，而且它又会放双子，所以回血的部分应该不是太大的问题齁，主要像无视减伤那种就不讲了啦齁，但一般关卡的话其实是还蛮够用的啦。那再来的话就是它的消光暗的时候全队攻击 1.5 齁，那我看一下他的队伍技能也没有加额外的倍率齁，4×4×1.5×1.5 齁，那就是16×2.25、啊、基础倍率一样是36倍嘛，对不对？36倍。那我们看一下增加这个上调后的皮斯奴齁，首先他全队额外 1.5 倍攻嘛，对不对？那双队长的话就是消神族的话齁，双队长的话再提升 2.25 倍齁，再提升 2.25 倍，所以它的倍率跟湿婆一样齁，都是提升到81倍齁。但是不一样的是齁，因为它这个掉落的珠子啊，从原本掉光暗珠变成光暗的
神族符石，那大家也知道神族符石的那个增伤加成其实是很强的齁，超越这个强化族齁，所以这个倍率其实实际上应该是更高的齁。另外光暗符石原本间距 50% 变成 100% 齁，所以这个上条我觉得是超越湿婆的齁，只是他也是没有延长秒数啦齁，这个部分也是一个问题齁。然后他减伤的部分其实双队长就是减伤 36%， 也算还可以啦齁，然后整体来说印度神的这个上条齁，我觉得略输蛇夫啦，但是我觉得也是已经上条的，已经官方已经很有心要加强他们啦，甚至我觉得他们的强度齁可能还会超越这个上古诸神齁。那等出来之后我们再来实战看看齁。那以上就是关于这一次印度神的上条分析齁。那喜欢影片的话记得订阅，而且脚按个喜欢，那我们下部影片见，拜拜。